有请我们的荣誉揭晓嘉宾，新生代艺人利路修，新生代唱作歌手、青年演员奈奈郑乃馨，新生代歌手演员刘冠佑，欢迎三位。请来到我们的荣誉揭晓区，欢迎三位，先跟大家打个招呼好吗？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奈奈郑乃馨，欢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路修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刘冠佑。欢迎三位，接下来三位要跟我们分享的就是我们的年度国际风尚品牌。那今天三位也是来到我们搜狐的25周年的生日，有什么话想跟搜狐或者正在屏幕前守护你们的网友和粉丝们说吗？祝搜狐25周年快乐，年年更加成功，更加流量。哎，我能不能请几位有个不情之请，分别用自己的国家的语言教我们一下怎么说生日快乐？俄语吗？我相信一定有朋友能学会。Can you please teach us how to say happy birthday in your own language? Желаю Соха с днем рождения. Поздравляю Соха с днем рождения. Thank you so much. 我应该是今天学不会了。奈奈呢？好，今年呢，我也想祝搜狐25周年生日快乐，兔年吉祥。谢谢。那天你们会怎么说生日快乐？泰文会说生日快乐那哈搜狐。好，希望大家网友们能学会啊，冠佑。Hello， 大家好，然后想跟搜狐说。时间记录历程，历程记录梦想光芒，也是想祝搜狐25周年生日快乐。冠佑是哪里人？家乡？ 我家乡在高雄。高雄啊、哦、那我们就其实应该共享的是同一种说生日快乐的方式了，对不对？对。好的，那帮我们来揭晓一下入围名单吧。好的，那我现在就揭晓名单。搜狐25周年庆典暨搜狐时尚盛典年度国际风尚品牌入围，获得搜狐25周年庆典暨搜狐时尚盛典年度国际风尚品牌提名的有 Gucci、 普拉达、赫莲娜、资生堂、宝格丽、凡克雅宝。好，那接下来请帮我们揭晓荣誉获得品牌是获得搜狐25周年庆典及搜狐时尚盛典年度国际风尚品牌的是 Gucci。 宝格丽。年度国际风尚品牌 Gucci 2022热衷于跨界联名与创新，在2023的春夏大秀更是惊艳整个米兰时装周。年度国际风尚品牌宝格丽，赵露思成为代言人，高珠新系列收获巨大成功，全新腕表作品打破超薄腕表世界纪录，2022佳绩频传。年度国际风尚品牌赫莲娜，2022护肤品人气天花板，跨界联名晒爆网络，品牌大片刷屏业界，王牌黑绷带屡创全渠道销售冠军。恭喜 Gucci 品牌、 Bulgari 品牌、 HR 赫莲娜品牌，来有请三位来到舞台中央为我们的品牌代表颁奖。来，请大家一起合影留念。好的，感谢我们三位颁奖嘉宾，谢谢，谢谢我们的荣誉揭晓嘉宾。那我们的三位品牌代表稍事留步一下，可以吗 ？Thank you so much， 谢谢，谢谢，请到台下休息，谢谢。那我们的三位。